熟悉的、陌生的这种感觉，重复的、曾经的有些情节，也只是怀念。一滴滴，一点点，一页一篇，分手了也不过300多天，可我却害怕遇见。我们都能过了1年，这1年似乎没有改变。数着你离开后的世界，空空如也。白天和晚上都是冬夜，悲伤的到来我从不拒绝。反正一直空如也。我们都能过了1年，徘徊在石板路的街边，曾经笑容灿烂如晴雪。